今天来逛七宝老街。我谢谢。这边进去就是七宝老街了，就是很多这种店铺哈。青年路，看到这个假山，七宝老街就快到了。然后这里面就是鹅肉街区，这里面就是老街啦。然后这里居然还有一家无酥生，我去看看有什么好吃的，买一点。晚上好，欢迎光临无酥生，欢迎加入回家。你好，想要这个香草冰淇淋泡芙？有六个，对的，六个一装的，六个一装，差不多17块钱左右。嗯，对，那就给我拿一盒吧。好的，你好，这边，这边有装好的啊。好的。这边有装的，喜欢您在。咱买的第一个竟然是老街外面的无酥生。长沙，我什么时候能去长沙？今年肯定安排。走，你去逛老街。我觉得老街是不是卖的东西都差不多？这种玉我每个老街都能看到，还有围巾，还有这些。哇哦！哇，好可爱，还是蛮有感觉的。这边是这样。我们一家一家买过去，想要一个海棠糕。六，哎呦喂！因为我女儿到九月份才上班呢，用不着再加她。哎，这是盲礼。就是好吃。好，谢谢。六元，谢谢你的提议。要几个？要一个。要一个啊。好，谢谢，蛮好。在这里还有这么多丸子串，还有韩国小吃街。哦，这个四如春。你好，这里点单吗？啊，韩国的波斯的。两串里脊肉，然后一根香肠。两个里脊肉，一根香肠。一根香肠。哦，香蕉有吗？没有香蕉。湖南的吧，全辣椒鱼子啊，那个跟我们说一下清楚，我们怎么吃。看着很香。一个鲜肉的，一个芝麻的，豆沙，然后一个紫菜的吧。一共四个是吧？对，四个。来20块钱。哇，这个是我买的那个里脊肉，有点忍不掉。咱先吃一串这个里脊肉，汤圆好烫啊！肉蛮嫩的，但是有点凉掉了。这样一串是5块钱。这如果刚拿上手就吃，会更香一点。香肠，这是2块钱。这个淀粉肠一般，干巴巴的。还买了这个海棠糕，我是这样，外面应该是糖，里面是豆沙。豆沙很细腻，这一款甜度竟然也不高，不腻。这豆沙还是很多的。外面刷的应该是红糖，但是不是很甜。
反正批发的吗？就是葱油饼，就是5块钱。嗯，葱油饼。对，里面都是葱。这个外壳很脆，还是偏咸的。最后一口，汤圆稀度好大呀。因为几餐没有了，所以我要了一个咸的，是鲜肉的，然后一个枣泥的，一个豆沙，一个芝麻。嗯，第二个吃到了枣泥的，枣子剁碎了还没成泥，哈哈，这个我一般。豆沙的比较好吃，贼大，它都要破了。第一次吃的时候也是无法接受，咸口还是一颗大药丸子。这是黑芝麻的，我还买了无酥生的这个，能吃一个就吧啊。这是冰淇淋，香草冰淇淋泡芙，酸的泡芙大一点，就这样。一口下去还是渴，渴有点干。怎么说呢？我觉得它的皮有一点点干。稍许有点硬，里面的奶油属于偏厚重的一款，还有一个巴掌大。这个带回去。好了，我们再去逛一逛其他地方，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好吃的。看清楚了。哦。吃一个这个辣酥饼。你好。啊。一个豆腐饼。一个豆腐。嗯。微辣中辣。微辣吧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就是这个马布饼，我要了一个豆腐的，还有是要的微辣，微辣都挺辣的。越吃那个辣椒越辣，这个辣我承受不了。太辣了，你去买杯喝的。这饼真的太辣了，那个辣椒贼辣，像辣锅。贼辣的不行，还是得买杯喝的。然后我就打算原路返回啦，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拜拜。请听秉承买的反正但这波鱼是不是
比较薄的，但它只要3块钱。